这照片一直在他这儿。寻昨天晚上一夜都没睡，去了咖啡店还能一夜不睡？没有，他在公司加班。这到底要开多久啊？快了。咱们去哪儿啊？到了就知道了。董思阳给我的房卡，我们没走错。没走错啊，这有两间房，里面还有一间，你想住哪间自己选吧。你去哪儿？要不我再开一间房。随便。你是不是把我们的事情早就跟董思阳说了？董思阳是个明白人，猜都猜出来了，还用我说吗？这照片一直在他这儿。他跟我说呀，周韵这个人想得多，有时候天真，爱犯傻，但是绝对特别能干，特别忠诚，特别有恒心。你说你们俩这点事儿啊，旁人看得清清楚楚的，你们这还装模作样干嘛呀？啊？就是这个生活呀，这个爱情啊，就像玩游戏一样，光有这个刀光剑影，没有恩爱情仇，说谁玩啊？对不对？这层窗户纸啊，就那么难突破呀、啊？看够了吗？啊，下来吧。你今天为什么帮我喝酒啊？自作多情。那董思阳让你喝，你又不喝了。我真喝多了。你还能走得了吗？走不了就不走了。
的照片怎么在你那儿？你还把它粘好了？我的东西我处理。怎么就是你的东西了？不然是你的。就是我的。行，回去你把它拿走吧。小傻子，看到你这个样子，就想起在学校的时候，我去找你要作业，你在那个天台上的破躺椅上躺着，抬眼看我。和现在一模一样。嗯。雨轩，你有没有想过我？我要说没有呢？我不信，我不相信。咱俩是不是没有可能了？你现在的心思全在公司上，你不提我也不提。那以前的事情我们就互相默认无视了吗？我以前跟你说过吧，人不能太实诚，反而会吃亏的。都是些陈年旧事。